今天上门带双血统的拉布拉多去相亲，主人说他是狗界第一深情。来福啊，媒婆来了，快请进。想死我来福，空调给开些。你又不是不知道成都的天气。不在意啊，带你去相亲啊？相亲好呀，那我要找个白的。先带来福去我家打扮一下。大白天还拉个大狗出来吓人，大狗就不配出门嘛。哼。到家了，又换个狗带回家，皮皮直接被吓尿了。还有王法吗？这妈不要也罢，只好委屈一下皮皮。来福啊，你本来就黑，前段时间新闻一出来，这女朋友都找不到了。给来福做个毛发护理，再来点迷狗的香水。他咋还换上衣服了？我看这套在一起怎么样？随便你，又去换呢？到底是他相亲还是我相亲啊？你看这套怎么样？你出门可真费劲。带来福出门去相亲了，人民公园相亲角不让进，在门口相亲还是被撵了，只好跑到萌宠乐园来摆摊。有没有？家里有没有？小姐姐说她家也是公狗，有彩礼哦，有彩礼哦。这可太难找了哦，又没狗。哎，媳妇儿别走，别人的媳妇儿，这我的媳妇儿，滚远点。狗界又没有一夫一妻制，考虑下呗。好，来福，重新给你找一个。来福，这家伙还不死心，只好硬把他拽走。相亲失败回家了。把来福送回来了，来福姨走了，拜拜。不是我媳妇儿呢？要不让评论区的姨姨帮你找找。